看，蛋仔岛中的僵尸博士非常恐怖，他伸着巨大无比的舌头，并且他的肚子是圆滚滚的。那么僵尸博士的肚子里究竟装的是什么东西？小伙伴们，你们难道不好奇吗？众所周知，僵尸博士他是一个大坏蛋。如果你在蛋仔岛中也见过僵尸博士，那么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僵尸博士在蛋仔岛他做了一件坏事，他把可爱的仔仔熊直接改装了，并且经过僵尸博士的改装，让仔仔熊丢失了灵魂，让他变成了一只狮心熊。他身上全部都是补丁，并且就连身体里的棉花都露出来了，实在太可怜了。你表情包中的第一个就是此时仔仔熊的心情，小伙伴们把它发出来，我们看一下。那么如此恐怖的僵尸博士，他圆鼓鼓的肚皮中究竟装的是什么东西？今天我和学姐找到了答案。当僵尸博士抱起仔仔熊以后，他给出了我们答案。准备好成为我的晚餐了吗？美味的蛋仔。很显然，这句话就是说给仔仔熊听的。所以说，僵尸博士的肚子中装的就是刚吃掉的仔仔熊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了吗？